装修好的小二楼被原房主拆掉，买卖双方起争执，谁占理？那房子那挖砖机几下就给你挖出几下就整过来了。高压线下建储料棚，工人发生意外，谁来担责？下的过程中，对，高压发到受这协助。山西荀子割，十年荀子有结果，民事赔偿何时到位？在这十年里面啊，我也付出了好多，花了我不少这个奖费。法在身边，正在讲述。观众朋友，大家好。从元月一号起，山西社会与法治频道已经全新亮相了，新定位、新体系、新气象，而不变的是我们对观众的初心和承诺。欢迎收看全新上线的全媒体互动法治节目《法在身边》，这里有专业的法律援助团队实时帮您排忧解惑，《法在身边》，您身边的贴心法律助手。俗话说呀，这个金窝银窝呢，不如自己的狗窝啊。能有一套属于自己的居所，哪怕这个房子再简陋，哎，可能也是自己家呀，心里呢就透着那么踏实。晋城市的牛大爷在城区的村里买了一套独居的二层小院，可谁知呀，这房子一天还没住呢，哎呦，那一连串的糟心事却就此开始了。晋城市泽州县的牛大爷早在2003年就入手了一套晋城市城区某村的二层独家小院，他本以为付了钱签了购房协议就万事大吉了，但万万没想到自己买的房子竟然被原来的房主给拆了。面对财房两空的局面，牛大爷着了急。这个房子原来好好的，去了拆开了，难道我不知道这个拆了房子的后果吗？事情的来龙去脉还要从牛大爷准备购房时开始说起。原来我有一座房，我有两个孩子，想着着有这个条件，就再买一座吧。2003年8月份，牛大爷有了购房的意愿，而住在晋城市城区的王师傅，这时也有卖房的打算。通过中间人崔师傅的牵线搭桥，牛大爷就来看房了。我当时想卖房的，所以就找了厂里头有一个叫长土的，他是中间人。人家中间人主动说，我们给你办理房屋过户手续，双方因为都很愿意。这个二层小院本是村集体的房屋，后来被王师傅的母亲所购买。2003年，经全家人商量，决定出售，卖给牛大爷。双方商谈好11.5万元的房屋价格之后，签了一份协议书。牛大爷交付10万元房款，王师傅的哥哥后续给牛大爷办理完房屋转让手续，牛大爷再支付1.5万元的尾款。我们把这个传我的这个收据以及这个土地使用证都给了这个牛师傅，后头牛师傅说是让我们帮他去过户呢，所以我们要把这个传我的收据以及这个土地使用证也拿回来的吧。当时我哥还给牛师傅写了个借据。王师傅的哥哥借走了房屋手续去办理过户，还写了借条。牛大爷挺放心，看到自己花10万元买来的房子略显陈旧，牛大爷打算从内到外好好收拾一番。可这房子才装修了一半，老伴就出事了，他为了方便照顾就住进了医院，装修的事情便搁置了下来。在这个房子的东面、西面、南面又装上了两层新楼，一共是102米，并且对这个原来的主房八间和两边新修的房子内外全部进行了装修。本来牛大爷想着装修完再搬进去，后来因为家里有事耽搁了，于是牛大爷就想着反正空着也是空着，于是就想把房子先租出去。你帮我看一下啊，就看一下这个房盖好了以后，中间和我说我想这个对外出租，我说行，我给他租出去了行。没过多久房子被租了出去，然而就在牛大爷装修前夕，其实还发生了一件让他根本想不到的事。过户的时候才发现我们这个房子是小产权房，不能用买卖。
原来这处房屋的土地性质属于国有划拨土地，此宗地未经批准不得擅自转让、出租、抵押，所以该房屋的房产手续也就到不了牛大爷名下。2003年，该房屋的所有权证办到了王师傅母亲的名下。既然过不了户，王师傅为什么不及时告知对方呢？结果一直联系不上这个人。后来家里面有点事儿，母亲身体一直不好，然后所以这个事儿就一直耽搁下来。王师傅觉得，既然房屋无法买卖，那这房子还是属于他们家的财产，牛大爷把房子租出去不合适。我就跟这个租客也谈好了，说是给他们一个月时间帮他们办理，然后就是具体和他那个租金我也跟人家拖了。你卖了他卖了，这个是办得不漂亮，因为中间就叫他们弄的，这个是把这个是又就撕毁，这个是不说话不算话了，这是。对于王师傅的这一做法，牛大爷十分生气。2016年，王师傅一家又做出了这样的事。母亲去世之前，有个遗嘱，然后兄弟姐妹们也商量过，说是把这个房，给我留下，把房产这个手续办到我们家。房产手续到了自己名下，王师傅自然觉得更加占理，于是2017年拆了旧房盖新房。那房子那挖砖机几下就给你挖出几下就倒了就，那就一算就可以说几分钟就给扒走了就。是我的名儿，所以我感觉这个房我怎么弄，是我的职业。在协商不成的情况下，我才准备起诉他。牛大爷请求法院认定自己的购房协议有效。划拨土地上的房屋转让，房屋转让是要通过政府的审批的，并没有将政府审批作为合同生效的一个前提。最终法院判决牛大爷手中的这份购房协议是有效的，也就是说，即便牛大爷无法取得房屋的产权，但是牛大爷购买了这块土地上的房屋，有了房屋的使用权。您瞧这事儿闹的啊，买房人不够谨慎，卖房人不够诚信。可话说回来啊，我们都知道当前我国的政策上仍不认可小产权的合法性，可为什么法院会判决牛大爷的购房协议有效呢？关于这个问题，我们来连线晋城市中级人民法院的李然法官，请他呢来为我们解答。李法官您好。主持人好。买房人牛大爷购买的是这个小产权房啊，那他的购房协议为什么是有效的呢？小产权房分很多种类型，如果是村里面的集体土地上的房屋，你卖给村以外的人，这样的合同会被认定为无效。但是本案的这个房屋，它的土地性质是国有划拨土地，对于国有划拨土地上这个房屋买卖的话，是需要经过政府的审批、补缴出让金这样的程序。但这样的程序会影响，就是对于过户，这样会造成一个障碍，但是不会直接影响合同的效力，所以本案的这个房屋买卖合同是可以认定为有效的。好，谢谢李法官为我们做出的解释。其实啊，生活当中呢，有不少人会选择买小产权房，花钱少，我又不卖，能出什么问题啊？可您看，这花了安心钱，买了糟心房呀，可是。所以呢，买房的时候一定记住要买手续齐全的。高压线下盖房导致电线漏电，人就电死了，电死了，人的那个手就开了，当时就掉在这里。掉下来那个样子就是这么爬着，这么爬着。违规作业，出了意外，谁担责？下个三二里在那，肯定都是在打手盖不牢里，还是在那手能抓着，还害怕他再打针子，肯定上山打开不牢里。法在身边，正在讲述。欢迎回来，这里是全新上线的全媒体互动法治节目《法在身边》。在不少的工厂啊、单位的墙上呢，都会有这么两句话：高高兴兴上班来，平平安安回家去。这不，中阳县的张大姐的儿子小鹏啊，前段时间呢就找了一份工作，工资不少，这小鹏干的呢也是十分的卖力。吕梁是中阳县的张大姐，有八个孩子，三儿子小鹏正准备订婚了，一家人原本也是十分高兴的。然而就在这个时候，小鹏却出事了。给他干什么了？他是说盖这个菜缸的这个。张大姐说，三儿子小鹏也没有什么固定工作，
平时就跟人在工地上干活。2020年10月份的一天，小鹏和大儿子受包工头杨建平雇佣，去了中阳县利源建筑废弃物综合利用有限责任公司的厂子干活，没想到意外发生了。下个在儿子在那肯定的自己打手盖不牢的，还是在那手的那子还害怕的在那阵子了，肯定啥事也打开不牢的。那么小鹏到底是怎么出的事呢？之后小鹏的大哥也和记者来到了现场，他说他们的工作是负责给该企业盖储料棚，因为要在这处铁架上覆盖铁皮，他和弟弟就爬到铁架上去量所需的尺寸。你弟弟下来之后，他是在哪个位置下？准备要往下走了？往下走那个。在哪个位置？他的那个。在顶部了啊？啊，这个顶部，现在这儿过来了。就是那顶部离这个电线的话，当时有70-80公分。70-80公分啊，还不足一米。不足，人都电死了，电死了，人的那个手就开了。当时就掉在这里。啊，掉下来那个样子就是这么爬着。了解完事情的大体经过之后，记者也来到中阳县利源建筑废弃物综合利用有限责任公司的办公楼了解情况。那个高压线上它放上是要接月皮的，但是也要电，如果是上那个上边去的话是必须要停电。刘总说他们厂里也知道在高压线附近干活非常危险，所以每次要干活的时候都会由包工头杨建平来通知他们停电再开始作业。然而小鹏出事当天，他们并没有接到杨建平的通知需要停电，就不知道他上那个工程上干不去咋停咋电，就没有停电。我们也他们也工头也没有跟我说是那个杨建平也没有跟我说是也都上边聊去了或者是咋了，他们又停电，不知道电厂知道不知道，反正是我也不知道。就他们上那轿子去干活的时候你知不知道？干活的时候那会儿放假的时候我不在了，正好不是那会儿是我有个小儿子在那儿了，哭着我想让给他报出去要买点吃的，正好把这个时间给拉过去了，要不正好也要不我就在工地上。包工头杨建平觉得之所以发生这样的事情，虽然有他疏忽的原因，但是厂里面也有不规范的地方。记者了解到该企业的经营范围是利用建筑垃圾废渣等固体废弃物进行加工及环保综合利用，目前仍在建设当中。对此小鹏的家人却觉得该企业虽然还在建设，但在这个过程中也存在不规范，正因为如此小鹏才会触电身亡。先把那顶头在他背上，下的过程中高压把他手着协助协助的时候他啪回那个。根据我国电力设施保护条例的相关规定，任何单位和个人不得在依法划定的电力设施保护区内修建可能危及电力设施安全的建筑物、构筑物，需要在该区域进行可能危及电力设施安全的作业时，也应当经电力管理部门批准，并采取安全措施后，方可进行作业。那么，该企业在修建这个储料棚时是否经过批准呢？其所修建的这个储料棚是否合规呢？那天晚上的话都是吊塞，嗯，我量起了一共是1.4公里，这些确实我家都采取了。所以说我家这些到了我家厂区内啊，不要是厂区内，厂区外的这些也都是有的产区，人家投资人家花钱人家包括维护呀什么的都是人家的。这位经理告诉记者，发生触电事故的那个地方的高压线属于厂区，并不在他们的监管范围内。对于在高压线底下盖储料棚的事，他们也是事后才知道的。你比方是在我主线在我主线下面现在这要修房子是吧，我只要发现我就马上就下通知书，我说让你立马停工。但是他们这是用户产权的项目，我是管不到。入户的家里边，人家这儿安个插座，那儿加个什么电炉子，或者是那儿加个电暖，都是人家用户自己事儿。自己的。我咋就不知道他干这个事儿啊？根据我国电力设施保护条例的规定，高压线四周是需要设立架空电力线路保护区的，其范围根据电压的不同也有所不同。那么出事地点的线路保护区又应该是一个怎样的范围呢？那是1万伏的电，1万伏的电。你说那1万伏是应该是有多大的一个距离，这周围就不应该出现那些建筑。对，你距离应该要
4米，4米的，它的那个高度与咱们与它的那个导线的距离就不够了，那就是有个人站起来就是可能就 A 上的导线了。然而，据小鹏的哥哥和其他工友说，出事时高压线离铁架顶部的距离还不到1米。这样来看的话，该企业所搭建的这个储料棚显然是不符合规定的。而小鹏之所以触电身亡，其主要原因就是因为该企业违规建设，将工人置身于存在极大安全隐患的地方，这才导致意外的发生。事故发生后，该企业也对出事地点的线路进行了重新架设，现在高压线与铁架顶部的距离目测在4米左右。提供劳务者肯定是受伤了，那么接受劳务一方我们就需要界定，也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中我们看到整个这个施工目前是存在过错的。我认为从提供劳务者受害责任纠纷的角度讲，那么所有的这次啊，那么发包环节的这个角度的这些人，也就是说小包工头、大包工头还有发包人都有过错。关于中阳县利源建筑废弃物综合利用有限责任公司在建设的过程当中是否还存在其他方面的安全隐患，我们不得而知。希望该企业呀能够以此为戒，好好落实排查工作，同时也希望相关的监管部门在后续的验收工作当中呀能够把好关，杜绝此类事件再次发生。而工人呢，在进行作业的时候呀，也要做好安全防护，减少伤害。昨天呢，民法典啊已经正式施行了。那么民法典当中都有哪些亮点呢？下面马上进入今天的律师快问快答。我妻子婚前没说她有不孕症，现在想离她不离怎么办？根据民法典的规定呢，如果一方身患重大疾病，但是婚前没有告知的，另外一方可以申请撤销婚姻。但是呢，不孕症不属于重大疾病。如果你们因为不孕呢导致夫妻感情破裂，你可以直接去法院诉讼离婚。婚后，公婆承诺把房子给我肚子里的孩子，并留有遗赠协议。不久，公婆遭遇意外去世，现在小姑子占着房子不给我，该怎么办？根据民法典的规定，胎儿有权利接受赠与，只要胎儿出生成活，赠与就成立。你可以在孩子出生以后呢，以孩子的名义去起诉小姑子，要求返还房产。我和老伴是二婚，没领结婚证，无共同子女，房子是老伴的婚前财产。老伴病重时书面承诺他去世后房子我可以继续居住，并办理了居住权登记。现在老伴的子女让我搬出去，这样的做法对吗？根据民法典规定呢，当事人可以在自己的房子上给他人设立一个居住权，只要呢你老伴给你写了居住权的书面合同并办理了居住权登记，你就有权继续居住。苦寻十年，儿子终于找回。这个印象吧，没有要小搞回来的前两天吧，对这个家庭还有点陌生感。耗尽家财，这单到底该谁买？我们这种损失和侵权行为之间的关联性，也就是它要有直接的因果关系。我们这种损失呢，确确实实是由侵权人由于这种侵权行为所导致的。比如说我们的这个在寻找孩子的过程当中的吃住行这样的一些费用，需要我们去证明。法在身边正在讲述。欢迎回来，这里是全新上线的全媒体互动法治节目法在身边。接下来呀，请大家呢来看一张照片。就是他。看过我们节目的人都知道啊，他叫刘立琴，被大家称作山西荀子哥。十年来，刘立琴几乎耗尽家财走遍了大半个中国，为的就是寻找被人拐走的儿子君君。让我们一起走进刘立琴的故事。刘立琴、张焕平夫妻二人结婚后就离开了临县老家，来到太原打拼，之后育有一个女儿一个儿子。原本幸福的四口之家在2010年4月11号这天破碎了。他们两个月子里完了，我在家里边给他们洗了两件衣服。我家姑娘一会儿跑回来就说弟弟不见了，连看不清楚，就只是看见我家儿子了。啊，能认出来？啊，我家儿子那不是转后抬起头了，我这都是我儿子，真是大不好，我说走了。当时，2岁的儿子君君在家门口被人抱走之后，刘立琴也就踏上了一条漫漫寻子路，这一找就是10年。不过，功夫不负有心人。在刘立琴用手机直播时，热心人提供了一条重要线索，最终通过人像比对系统以及 DNA 比对，最终确认
这个男孩就是自己丢失十年的儿子。2020年1月2号当晚，在确定孩子安全的情况下，警方迅速出击，展开行动，将孩子成功解救。十年寻子路上，刘丽琴经历了太多的艰难和坎坷，内心的酸楚也只有她自己才能够完全体会到。找到儿子君君的那一刻，她更是恨不得将这十年来缺失的父爱一次性毫不保留地全都补偿给孩子。我回来之后呢，我可以感受到爸爸妈妈很爱护我，很疼爱我。回来呢，爸爸妈妈倾尽所能地给我一切，我想吃什么，姐姐也会给我分享。她带来了薯片和小零食回来吃，回来的时候她也会跟我分享。中午的时候吃肉的时候，有肉的时候，姐姐会把碗里的肉让给我，让我吃，因为我特别爱吃肉。就是弟弟找回来之后吧，家庭里也有那种欢乐感了。找回来之后呢，就他们俩的心情明显就比之前好多了。在周围所有人的关心和爱护下，君君的学习逐步进入正轨。但是刘丽琴的心里始终有一件事情放不下，那就是当年拐卖自己孩子的人应该得到怎样的惩罚。太原市万柏林区人民检察院指控，2010年4月11号，被告人崔某平在太原市万柏林区小景峪村刘丽琴暂住处附近，将刘丽琴的儿子被害人刘某军拐骗走。当天下午，被告人崔某平以2.5万元人民币的价格将被害人刘某军出卖给被告人张某斌。今年10月份，太原市万柏林区人民法院开庭审理此案，最终判决结果如下：被告人崔某平犯拐卖儿童罪，判处有期徒刑10年，并处罚金人民币30,000元；被告人张某斌犯收买被拐卖儿童罪，判处有期徒刑2年。在这10年里边啊，我也付出了好多，花了我不少这个奖费，就是说找孩子所有的费用都用于找孩子，负债累累啊，到处借，抢亲朋友借给我，到处找孩子，我花了这么多费用，这个费用谁来偿担？法院的一纸宣判让崔某平和张某斌受到了应有的惩罚，刘丽琴一家人的心里呢也得到了些许安慰。在刘丽琴看来，这十年里为了寻找儿子的下落，他走遍了大半个中国，为了找儿子君君啊，这前前后后呢也花了50-60万了。崔某平和张某斌在民事赔偿方面啊，应该给自己多承担一些。那么这个诉求是否合理呢？我们来请问一下太原理工大学法学系的陈老师。我们这种损失和侵权行为之间的关联性，也就是它要有直接的因果关系。我们这种损失呢，确确实实是由侵权人由于这种侵权行为所导致的，比如说我们的这个在寻找孩子的过程当中的吃住行这样的一些费用，需要我们去证明我们这些吃住行的费用呢是什么样，确确实实是为了寻找孩子的过程。其实一直以来呢，相关部门在防拐方面也做了很多工作，随着我们国家在 AI 人脸识别技术方面的成熟，如今啊，跨年龄人脸识别已不是难题。近年来靠人工智能人脸识别已经成功找到了很多被拐多年的孩子。同时2020年12月9号的时候，国家卫健委发布通知提出，2021年底前实现出生医学证明电子证照在全国一体化平台全面深度应用，签发出生医学证明时呢，可应用一体化平台识人认证人脸识别功能，刷脸比对亲生父母身份证件，确保人证一致，以此来防范拐卖儿童和非法领养儿童的不法分子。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法在身边，再见。